吃饭七八分饱可能是人类长寿的秘诀。今天呢，咱们跟大家继续说一说我们日常生活中需要注意吃的健康问题。在现实生活中啊，好多人时常这么说，该吃吃，该喝喝，啥事不往心里搁，人生在世吃喝二字，好像活得很洒脱。平时呢，自己也这么执行的啊，吃喝不忌。喝酒对身体非常不好，咱们讲过很多次。但是吃饭呢，除了要注意饮食的合理搭配，是不是还要控制一下量啊？这一点很重要。今天呢，咱们从动物实验角度和人类医学实验角度两个角度全给大家讲。如果你关注吃的健康的问题，一定要仔细听。有生活经验的人呀，日常生活中都有这种感受，说我们日常生活中啊，这种老寿星啊，寿命长的人，他们平时吃饭很少说过度的暴饮暴食啊，玩命吃，很少，更多的呢就是七八分饱啊，就像我们图片里的这个老人家一样。应该说有生活常识的人有这种认知，那么在医学上有没有证实呢？今天我从两个角度说。第一个角度呢是动物实验，最近呀，发表在国外的一个期刊杂志叫做 Nature Metabolism， 这个杂志上的一个国外的研究就提示，这个小白鼠如果长期的暴饮暴食，它会呢缩短寿命。而如果说在基础情况下给它减少 40% 的这个食物投喂，它的健康状况能得到改善，寿命得到延长。相关研究人员呀就提到说，这个有可能啊，机制很多，但是其中一点呢，就是这个脂肪的记忆效应，在推动着那种暴饮暴食带来的一些不健康的效果。那么说到这儿呢，好多朋友会说，说动物实验能放到人身上说吗？动物实验跟人能一样吗？啊，这个提得非常的好。无独有偶啊，最近啊，这个美国耶鲁大学的研究人员呢，发表在国际上一个顶级期刊杂志叫做 Science， 就是科学杂志上发表的啊，美国耶鲁大学的这个研究就提示呢，实质上人类也有同样的这种变化，就是说，对于那些每天吃饭暴饮暴食，用咱们中国人的话说，吃饭吃到嗓子眼儿啊，你十分饱，他吃十二分饱。对于这些人来说，他会更容易有肥胖以及一些其他的代谢问题，从而呢让寿命缩短。而对于平时饮食七八分饱啊，就是我并不是吃的说特别饱，我不吃饱，吃个七八分饱的这些人来说呢，可能有着更好的健康状况。而这个研究当中啊，他提到的机制呢，也就是说，你如果形成了吃饭七八分饱的习惯，它会改善你的代谢，改善你的这种全身的炎症状态，改善你的免疫反应等等，从多重角度来得到改善。哎，这也十分给我们一些启示，就是我们平时吃饭是不是要控制一下量，除了合理的饮食搭配，你说我吃的均衡，全谷类食物啊，这个新鲜的蔬菜水果，蛋白质啊等等，这些个食物除了要合理的搭配，还要注意别过量的吃。我们现在确实物质条件好了，日子好了，遇到爱吃的，我们也要注意七八分饱，别说这一顿啊吃的量特别大，养成这种习惯可能真的会带来更多的健康问题。比如说我这儿说，大家看这个图片，这是一个很胖的人坐到这披萨、汉堡包、蛋糕、甜点这甜甜圈，坐到这儿就这么吃。你想啊，各位，他肯定是每顿都超量摄入食物，而且都是高能量食物，他长得这么胖，这个能长寿吗？健康能好吗？其实不用我说，大家也能想得出来。因为呢，这儿我也给大家列举了肥胖带来的很多的健康问题，高血压、糖尿病、高脂血症、高尿酸血症、冠心病、脑血管疾病、打呼噜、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这些健康问题都可以是因为我们每天形成过量饮食而带来肥胖而加重或者带来的。所以说呢，希望大家注意。
当然，人类医学和人类科学它的进步呢，往往都是螺旋式的，有的时候甚至进一步退两步，就是这种螺旋式的往前走。张大夫呢，尽量把一些最新的研究成果国内外的研究讲给大家听，最终目的还是提起大家的健康意识，关注自己日常生活中的这些习惯，进而呢把血压、血脂、血糖控制好，这样的话我们才能少得心脑血管疾病，这个人类的或者说我们中国人现在的第一杀手，从而才能更健康。好了，今天说到这儿吧，希望我今天的视频能帮到大家。关于更多饮食健康，尤其是饮食和血脂健康知识，大家可以看视频下方的这个专栏，专栏当中呢我给大家讲了大几十节课程，大家自己进去的慢慢的听，相信听完了一定会帮到您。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不错也可以转发给身边的亲朋好友，让更多人受益。关注健康，关注张志英大夫。